还是没能实现零封，现在比分来到了4-1。坎福德的这杆开球有点自我放弃的意思啊。当然，母球回顶回得很好，没漏。可能福德也想要速战速决了，感觉自己翻盘基本上没有希望了。毕竟人家斯嘉辉手握着3个赛点，手感状态也都不错。尝试一杆，看看能不能上手。嚯，直接防的啊！再防，防漏了。球队最下方，福德也是马上凑过来，先把这一颗打进，然后接黑球是没问题的。借下了一下，借了另一颗红球，给他修正角度。吃库过来，左下方底带再吃一颗。这颗看一下，左边中袋有。还是留的向上角度蹬起来。不理想。这颗要的话，只能去要顶袋。而且他彩球是不好接的这种，往回一拉，贴住了黑球，没了，防守一杆。最右边的这颗红球是能看到的。没打进，可惜了。这样，斯嘉辉再次漏球，拼防守有点拼不过。这是纯进攻的一杆，没带着后手。福德毕竟比斯嘉辉多打好多年球啊，虽然说没拿过太好的成绩，但是人家也是前32的常驻选手。黑球推起来，底库的这颗优先处理。还是一个向下吃库的角度，吃库弹起来，最好是能要到右下方底带，还是球队最下方的这一颗。走少了，黑球大角度，也是快要超分了。黑球的反角度，福德是不太擅长打这种反角度的球。看一下，这杆会不会出现失误？果然，
超分的前一刻啊，打进黑球再打一颗红球就超分了。施佳慧的机会，而且给的很好，中台，好球，篮球再调一颗，篮球要顶带往回一拉，左边中带的红球肯定是很好接的。漂亮，效果非常的好，打粉 K 红，两颗红球带开。施佳慧是越打越自信。嗯，粉球还有，还是一个偏直的角度。蹬过来，超架杆。最好是打红 K 红，把另一颗红球给 K 活。因为现在这个位置很尴尬的，好球，打进。这个红球留带口就行了，漂亮，效果达到了。篮球往下一蹬，最后一颗红球叫到，又是这种翻盘，福德这一共6局比赛被翻了3局。黑球归位，再收彩，好球！所有彩球都在点位。两库碰了一下绿球，那就要中带，碰的这下还帮忙了，反倒。嗯，青苔常规操作。必须青苔才能超分，少打一颗都不行。好球，顺利完成青苔。